要往海外市场做，你又会发现最难的不是内容，而是时间成本。TikTok 营销系统加 TikTok 给牛软件，解决的就是自动加批量，随便导入一堆协议号，全自动登录，批量刷短视频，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做权重。视频不是靠剪辑师，是靠 AI 混剪，一口气发1000条内容覆盖多个赛道，然后以牛软件直接采集评论区用户、同行粉丝，筛选年龄、国家、语言，强制私信跳外站。做 TikTok 获客根本不是拍视频，是在做可无限复制的70个自动化单元。